行经花莲吉安中正路2段上，一路上强风大雨，就连一旁的货车和休旅车也遭殃。先是看到一辆休旅车侧翻，只不过休旅车侧翻的地点不是路边，而是整个飞进田里。这强风，车子就整台飞起来了。哦，就整台飞起来，飞进去田里了。不止这辆休旅车被强风吹翻，另一台货车也同样被康瑞强劲风势整个翻倒在路面。由于车辆翻覆，还没办法尽速脱离，现场已经拉起封锁线。而康瑞台风已经在花莲地区造成10级以上强阵风，连路旁停放的车辆都会被吹翻，威力实在不能轻忽。东恩选花莲综合报道。大头实况转播，围墙全倒了，车子也倒了，连他妈空车都翻车啊！这个可能遇到龙卷风啊！电线杆全断了哦。大头实况转播，及时报道。龙卷风，龙卷风，那龙卷风哇，好恐怖哦！我操，不要过来，拜托，拜托，龙卷风不要过来，这龙卷风哇，龙卷。好，网友呢在脸书上面呢播出了这段画面，说花莲地区出现龙卷风，把大家都吓坏了，还说经过了有北埔啦、康乐，最后是在嘉山消失哦，还说在嘉明部落呢有多个电线杆都被强风给拦腰折断了，康瑞太强了吧？好，那么就有人呢就请示了这个当地气象站的人员哦，来看看这个画面到底是不是龙卷风。那么当地气象站的人员就说呢，因为这个画面呢其实不太强，就短短10几秒。那么目前呢，就这个画面来看哦，因为云层的底端哦，并非是漏斗状，也没有旋转，只是平移哦，10几秒钟都没有变化。基本上呢，他认为并不是龙卷风，那么有可能只是这个拍摄的地点呢，正好有一片比较低的云来集结，被强风吹着跑。因为龙卷风呢，还是要冷热温差比较大的地方哦，所以目前看来，他认为这并不是龙卷风。好，这位观众，在台东地区风势雨势都非常的强劲，所以大家脸上都是会痛的。你看到现在有战车，它其实现在行进都要非常的慢，因为瞬间阵风真的是非常的强劲，人都会站不稳。而你看到还有旁边的这个树叶啊，或者是铁门，甚至是悬挂的黑布，其实都一直在飘摇。我们刚刚也有看到好几块铁皮呢，就直接飘过来。好，现在有轿车要行经了，你看到真的是要开得非常的慢。预计台东呢，东河地区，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地区，就是稍晚台风它中心会登陆的位置，所以呢，在中午这个时间点呢，风力还有雨势呢都将达到巅峰。现在可以说是这个风势雨势都非常的强劲，因为风是往我这边来吹，所以呢这个眼睛真的是没有办法张开。你看到还有包含在旁边，盆栽全部都倒一地，而且这个铁皮，我们刚看到还有好几块。真的要不是因为上班，我真的不想出门。台东地区再说一次，今天气象署的资料预计，在下午2点的时候，台风康瑞它就会登陆台东东河这个区域。所以呢，在它登陆之前，也就是现在这个时间点，风雨都将达到巅峰。而在它登陆之后呢，预计到下午时间，这个风还有雨都还会再持续一阵子，一直要到今天大概傍晚了，对不起，然后或者是到晚上以后，这个风雨才会稍微趋缓一点点。所以我们今天呢是要告诉大家，台风天真的就躲在家里，这个台风真的相当的强劲，
都在家里多好。康瑞台风的威力相当惊人，而花莲首当其冲，多个地方发生了土石流。从画面上您可以看到，这里是台铁西正线的崇德段，您可以看到呢，大量的土石流从上方宣泄而下，流到了轨道上，造成这个轨道被泥流淹没，无法通行。所幸台铁在今天上午呢，东部干线以及南回线通停驶，因此呢，这个路段是已经遭到预警性封闭了，所以土石流发生的当下并没有列车通过。而由于康瑞台风的威力相当惊人，因此台铁目前12点过后，包含了西部干线全线停驶。以上是我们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情形。好，持续大家关心到的是康瑞台风呢逐渐的逼近，当然现在此时此刻在宜兰这边，我们感受到的是蛮强劲的这个阵风，还有雨势。除此之外，你可以看到我现在双脚呢已经是在整个淹水的在水面上，确实没错，因为现在我们在哪边？就在宜兰员山乡的西周路，这里一整片汪洋一片，原本马路已经消失了。那水到底从哪来？我们往左边看，这现在左手边你有没有看到有一个护栏？护栏的左侧其实就是一整个大排水沟，但是呢，现在整个水位已经上升到完全漫过去，甚至呢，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再往前走的话，在右手边有好几户的民宅，甚至都已经泡在水里头了。那当然呢，其实在先前凯米台风的时候，这个地方就曾淹过大水。当时呢，相关人员就说他们会准备沙包来做相关的防护。我们确实看到有好几袋的沙包都堆在这边，但是这一次似乎还是没有起到作用。因为其实我们知道，宜兰今天从上午一直到现在，雨势非常的剧烈，也因此呢，现在似乎也有这个溪水暴涨的状况。所以我们再一次看到，在整个画面的右手边，也就是淹水的这个地方，你知道吗？现在我们站的这个位置已经到了膝盖的位置了，再往前走，那个地势更低，甚至呢，我们在先前在那边的时候，曾经问过有民众说他们淹到最高是到整个胸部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位置，那甚至有民宅呢是已经快要1层楼高这样的一个水位，所以还是要提醒大家今天来说的话，是整个风雨最强劲的时间点，提醒大家一定要乖乖待在家，做好相关的防台作业。好的，主播及各位观众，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台北市文化大学的这个商店街这边。那可以看到现场的雨真的是越来越大了，那同时风也是很大的。要怎么样知道风很大呢？其实刚刚的时候，我们在这里旁边的这个铁皮屋顶一度是被吹到不断的晃动，甚至发出很大的声音。另外可以看到我旁边这边其实是这个一处这个商店的屋檐，他们水不断的流下来，甚至刚刚一度水柱也是相当的大的。可以看到，其实现在阳明山这边的雨势越接近中午了之后，雨当然越来越大，甚至呢稍早的时候呢，根据这个统计，其实最大这个台北市的累积雨量最高的地方已经是在这个擎天岗这边。那可以看到现场这边的人行道旁边也已经出现小型的积水，甚至一路的往前方这边蔓延的积水是越来越多。可以看到它其实已经水有一点点积起来了，甚至这边也是非常的多的，因此大家都要注意了。今天台北市市区都是全线来停班停课，不是只有台北市而已，是全台停班停课的。因此呢，可能到稍晚的时候，台风逐渐的靠近，甚至登陆到台湾来的时候，大家都要特别注意自己的自身安全，尽可能的避免不要出门，因为这个风势雨势越晚也是会越来越大。好，随着康瑞台风的慢慢接近呢，其实除了东台湾地区感受到风雨之外，目前在北部地区的风雨感受越明显。您看到呢，这有4个韩国的观光客刚刚走过这里呢，他们其实伞就瞬间开花了。其实呢，根据中央气象署的观测呢，其实目前的台北市中心就已经出现了6级的阵风。6级阵风是怎么回事呢？6级阵风其实就是树会摇晃或者是伞会开花或者是说这个电线会摇晃，这个就是6级风的程度。好，虽然风雨阵阵呢，其实很多台湾人可能已经很习惯这样的状况，但是很多外国观光客他们没有经历过。像我在台北市中心观察，你看到很多的观光客，他们今天出来玩，他们没想到看到台风，很多人都特别还拍照或者是拍影片，他们要说纪念，因为他们从来没有遇过台风天。来听一下这位马来西亚游客他是怎么说的。就难得反正今天也不懂要干嘛，所以出来拍一下，然后就
接力下把那个大风大雨的感觉。好，可以听到刚刚这位马来西亚观光客他说呢，在马来西亚他没有遇过台风，所以他特别要做个纪念。事实上呢，其实你会感受到北市中心这里现在风雨其实确实也越来越强。当然可能因为高楼的关系，但是其实你会感受到，除了东台湾之外，北部地区其实也感受到风雨。好，其实呢还有个现象，因为今天很多的观光客呢，他们原本来台湾玩，可能像是要去故宫、要去九份，但台湾人都知道今天放台风假，但是观光客他们可能本来就有纪念的行程，没想到今天遇到台风，行程通通打乱，所以你会看到很多观光客呢，可能目前都在饭店门口驻足，或者是取消行程回到饭店。提醒大家，入夜之后风雨一定会更加的强劲，大家还是特别留意。好，主观众，康瑞台风现在呢是马上的已经要来逼近台湾了。那么你可以看到呢，其实整个外围环流对于北海岸的影响还是非常非常的大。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在野柳的隧道口，你可以看得出来，我现在根本就身在暴风圈当中，这个雨势真的很大，我的眼睛已经要张不开了。还有呢，这个风势其实也非常非常大，我们好几度都要站不稳了。其实已经来到了11级阵风，甚至你看到地板已经有这个轮胎就已经吹到这边了，而且其实呢，现场这边呢，所有的很多的这个掉落物，包括树枝等等的。那么其实你看到呢，隧道内这个风势真的一阵一阵，看起来是非常的触目惊心。甚至呢，说里头其实有一些电缆都已经飘出来了。那么你看到呢，其实这边呢，在野柳隧道口这边起出来，真的是非常暴风圈的一个场景，而且连包括旁边的这个邻居，他们都说哇，怎么会这个样子？因为他们生活在这里这么久，从来没有看过这样子像暴风圈的一个状况哦。所以其实我们来到这边发现，其实这个风雨真的是越来越大了，而且呢，随着时间的推进，其实在北海岸这边，尤其在新北野柳，其实也吹起了11级阵风。那么其实越晚呢，这个风势、雨势一定是会越来越大的，而且甚至你看到呢，其实在野柳隧道旁边的山壁，其实呢上头的这个小溪水呢，也都已经这样慢慢的流下来，所以也感受得到呢，其实你看到隧道里头这个风雨都已经吹起来了，其实这个状况看起来是非常非常的可怕，所以也感受得到康瑞台风真的不断的在逼近，而且对于新北野柳也已经造成了非常大的风势还有雨势。以上是最新。